这可不是在制作厕纸，而是木工师傅爆木头的过程。在日本有一种叫开泽如凯的传统木工比赛，选手要用手工爆刀，在规定时间内爆出一条完整连续的爆花，并且越薄越好。有人爆出厚度仅6微米的蝉翼级木片。有网友调侃，这不比厕纸还高级啊？但你可别拿它真擦，木爆花再薄也是木纤维，跟砂纸擦屁股没两样。那它到底有什么用呢？其实没啥用，这是手艺人的自我挑战，纯粹为了极致工艺的浪漫。当然了，不同的工具爆出来的爆花也各不相同。比如最常见的扁凿，刀口是平直的，适合进行极为精细的爆平操作。爆下的木片因为太薄，往往会自然卷成像牛肉卷一样的形状，看着就很解压。如果换成 U 型圆凿，刀刃呈现一个 U 型的弧度，它擅长深切削和挖槽雕刻，刨下来的爆花就不再平整，而是弯弯曲曲地卷起来。而标准圆凿的刀口多为半圆形，它的用途更多是雕刻碗状曲面，像木碗、烟斗这类的内凹结构，因此爆花通常卷曲的更有规律，像一片片微微上扬的花瓣。这些木工刀具每一把都像是雕刻师手中的画笔，赋予木头不同的线条与灵魂。